好，我们先请到廷浩。苹果呢，在最新的这个 WWDC 呢，那么终于呢是推出了大家一直认为说苹果在 AI 这一块比较不足的一个部分，他们引入了 OpenAI 的 ChatGPT， 但为什么大家感觉市场反应很冷淡，甚至股价还往下走跌？没错，昨天美国股市标普是创下历史新高哦。对。哦，但苹果股价重跌接近2%，这是代表不管怎么看呢、我们当然对于 AI 对于苹果的套用有一点展望，但市场很明显就是不买单嘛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看到这一次苹果跟进 AI 浪潮，它自称为 Apple Intelligence， 但是如果你仔细观察，大部分它所进行 AI 的挂钩都是在既有的生成式 AI 的 ChatGPT 身上来进行套用，比如说你把 Siri 给优化，而且重点在于它有一个非常明显感觉是引起大家在 i16 的换机潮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它一定要在 H7 Pro 晶片以上，换句话说，如果换算这个它的机款的话，你至少要 i15 哦。哎，那就等于是 i14 以前你是没有这项服务的，所以要卖更多的手机，逼大家换手机。对啊，所以感觉 WWDC 哦是呼吁大家要购买 i16，为今年9月份、10月份的推出来做铺路哦。而且呢，就算是笔电的部分呢，也必须是 M1 晶片以上，也就是过去 Intel 时代的 Mac 可能也无法适用哦。那当然呢、里头当然还是有很多这种拟人化或者说融入到我们生活当中的一些 AI 程式，比如说呢，苹果智能的语音系统哦，因为它既然已经跟 ChatGPT 合作了，就代表着你在里头大量的使用服务啊，可以直接来跟它做结合，不用特别打开这样的一个 App。比如说呢，你在智能语音当中，在通电话当中，你可以在通电话当下，可能 ChatGPT 就已经帮你整理好在这场电话会议当中的主要内容哦。但是呢，马斯克看到这件事情，当然就认为过去最为保护隐私权的苹果居然要授权大量的资料给 ChatGPT， 当然会引起更进一步的隐忧。所以呢，我们看到股价层面投资人并不买单，隐私权层面很多人正在批评啊。那重点看起来好像就是为了推 i16。马斯克现在感觉很担心的是真的隐私方面会有问题吗？没错，马斯克的担忧是存在的，因为这就是他对于 ChatGPT 对于 OpenAI 的担忧。那你只不过把 OpenAI 套用在苹果手机身上，所以我个人的想法是现在来看i16 很有可能苹果会将其定调为 AI 手机。为什么呢？反正只要跟 AI 有所联系就算 AI 手机了嘛。但具体而言它可能还是要高亮度的晶片才能够达成。那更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？我们必须清楚的知道，很多人会认为你看从今年年初到现在 AI 的大行情爆发，我们看到像是 Google、 微软、脸书、 Meta、 Amazon 股价都是喷飞，唯独苹果紧追在后，今年涨幅甚至连 5% 都不到。可是你仔细观察，苹果在过往的角色通常都并不是一个创世纪的技术创造者，它并没有发明网络，它并没有单纯自己发明手机，它并没有发明 AI。但是呢，它对于组装成熟技术有自己的一套逻辑。从贾伯斯时代开始，苹果从来都不专注于自己要创造一个新技术，它是大量的去寻找哪边有最优秀的技术，哪一家厂商它设计的晶圆良率最高，把它拿来进行组装，打造成自己的产品。所以这说明什么事情呢？苹果即便在 AI 稍微有一点落后，可是它仍然拥有整个手机终端市场的垄断权。我们举例来说，在今年一季度跟去年一季度全球最畅销的智慧型手机，我们当然知道最近几个月华为大势的崛起，可是如果仍然以全球最畅销的去年呢，是 i14 Pro Max i14 Pro i13， 前四名仍然全部有苹果南瓜了。对，那你说时间线来到今年，有一个有趣的方向啊，去年是基本款销量第一，今年变成 i15 Pro Max 第一，就说明什么？大家不只是买 iPhone， 还一定要买最贵、买最大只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就是我们讲的品牌忠诚度。那我们当然看到这最近几个月啊，你看苹果一开始本来是全球市值最大的企业，先被微软超过去，现在感觉又被辉达给超过去。对。可是如果我们以2024年美国研调机构最新所统计的美国品牌价值排行啊。无形资产，也就是我们讲的品牌价值最高的还是谁？还是苹果，总金额幅度高达5166亿哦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苹果不只是硬体非常厉害，我们看到苹果在服务软体部分整个服务软体我们看到的 App Store 啦，它的音乐啦、钱包啦、Apple TV 啊，加起来甚至比 Netflix 加 Visa、MasterCard 比较起来都还要来得大。这说明苹果不只是在硬体上具有比较终端市场的垄断权，在软体上也是。所以说明什么事情呢？今年是不是 AI 手机元年？不是由三星说了算，
不是由华为说了算。我说今年是 AI 元年，就是 AI 元年。就好像前年，脸书推出了自己的 MR 头盔，那市场有买单吗？根本就不买单。但是当 Vision Pro 一推出来，大家说啊，时代到了。所以哦，你不要觉得说苹果好像对于 AI 的发展啊，感觉落后了几步哦。但是 AI 手机到底什么时候正式问世，是由苹果说了算。它在全球有10亿用户嘛，这真的是威力很大。没错，所以在这种状态底下，我觉得苹果啦，在过去一年当中的确慢了几步，但是对于终端市场的垄断权，到目前为止没有太大改变。好，不过相较于这个苹果的股价在昨天是走跌的，我们看到辉达的一个股价呢，在一开始之后还是往上继续涨。那么要再请教这个廷浩，现在小资族不到台币4000块钱哦，他就可以晋升是辉达的一个股东了。一开始之后，你会怎么去看接下来的一个股价表现呢？他有几个角度来做思考。通常啊，我们原本的心理期待是一开始以后啊，股价就分割了，股价分割就更便宜，更便宜小资族可以上车买票，那这个时候流动性就增加了，这是第一种思考。那第二种思考啊，是流动性增加以后啊，筹码集中度啊，它就混乱了，因为大家都持有辉达了，那就不容易上涨了。我们按照辉达过去的几次分割经验啊，它刚好每一次分割、啊、都在崩盘前几个月，所以通常分割以后股价表现不好。时间点抓那么准吗？我们举个例子来说，你像当时是在2021年，对。一拆市以后啊，跌幅未来12个月跌了4%。2007年拆股啊，3拆2跌了70%啊。2001年网络打抗泡沫，1拆2，1拆2拆1，结果跌幅跌了72%哦。你所以必须了解的第一件事情是哦，这过往啊，辉达的分割经验，这股票分拆经验表现不是特别好，这第一件事情。第二件事情哦，我们当然啊，从景气位阶来看，它有推升空间哦，但是我个人认为，很难像过去一年这样子涨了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辉达现在的股价市值哦，从当时2023年呐、啊、接近5000亿美元呐、啊，到2023年年末啊、哦、来到1兆美元，到现在是来到3兆，基本上跟苹果跟微软市值已经没有差距太多了。那问题是什么？问题是你过去要追赶这么大的市值，当然有更多的期待，就可以蚕食其他股票的资金量。可是现在你要再翻一倍，像过去5000亿来到1兆，你现在3兆要变成6兆，哪来这么多的货币体量啊？而且现在大家都买得起的话，会变成说它的筹码会更凌乱。没错，那这样的一个问题就展现了，如果联准会没有宣布降息，没有宣布释放更多流动性，市场哪来这么多的钱买？好，所以这是第二个问题。所以辉达股价它基本上会趋于稳健。那现在就要观察，那辉达股价趋于稳健以后，市场的 AI 题材会轮到哪些方向呢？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观察辉达本身在 SEC 的监管底下，他也要公布自己的 13F， 他也要公布自己到底投资了哪几家公司、哦、那我们可以观察出来，现在他投资、哦、比例来最高的当然就是 ARM， 辉达之前是想要直接收购 ARM， 但是被 SEC 禁止了。那再来、哦、有几家特别的中小型公司是值得大家来关注的、哦、有一家特别的公司、哦、叫做 SoundHound AI。 那这家公司是做什么呢？你看它的首页页面叫做 Make Voice AI Your Advantage， 就让 AI 的声音变成你的优势。那这是做什么的呢？它基本上就是生成语音式 AI， 你可以在这里头当中啊，让你的语音识别系统啊灌入到服务系统当中。比如说呢，你很喜欢啊斐鱼姐的声音啊，这个时候我希望在我的家庭有一个助理啊，偷偷摸摸的啊，就仿照她的声音。这个时候家庭回到家里里面呢、啊，主人请开灯啊，到哪里啊，主人请洗澡都可以听到啊。我举个例子来说，真的会很像吗？会像自己本人的声音吗？啊，对，那通常在任何的这个新颖的技术当中啊，通常诈骗集团是最优先使用的。我举例来说，这两天我就看到了网络上啊在模仿我的这个 AI 的诈骗广告。老实说，演得非常逼真，还非常逼真。如何做好短线？怎么和别人拉开差距呢？建议你们加入我的炒股战队，每天不定时分享标股。我的炒股战队不卖课不收费，你可以观察几天看看效果。现在点击下方链接加入我的 LINE。好不好用试试才知道，赶紧加入试一试吧。不得不说，真的好像是廷浩本人哦。好不好用，试试就知道了。我说真的、哦，当下看以为是我以前录的片段在开玩笑的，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被骗。连我自己都分不出来。那之前不是有个笑话，因为大陆不是很多那个山寨版周杰伦嘛？对，就说什么周杰伦去参加周杰伦模仿比赛，结果自己只得了第3名，前2名都被模仿的拿走。现在就有这种感觉哦。所以呢，巴菲特才会说。好，今年叫做 AI 诈骗元年，不是 AI PC 元年啦、啊。好，但是呢，我们至少可以了解这一项技术、哦、至少从辉达的持股当中，你已经看到未来的前景了。第一件事情，那第二个，辉达现在所持有的相对大股权的是另外一家公司，叫 Surf Robotic， 它最近哦。
主要是用来做那种服务生啊，或者说送餐的服务系统。我们都很清楚，过去像是海底捞啦，或者我们看到春水堂啊，其实已经有相关的送餐系统了。可是老实说了，使用的观感体验并没有想象中来的高。好，那黄仁勋他是想要按部就班的，一步一步的来发展他的机器人，不是说现在就要直接打造居家机器人，而是先从公共场合平时的工作型机器人啊来做发展他的持股。那另外一个他的持股啊，是我们看到啊，主要是针对罕见疾病治疗 AI 大幅度运算的公司。那这家公司在做什么呢 ？Recursion 哦，它的用意哦是经由大量的数据回测来分析说，在面临罕见疾病的时候，我们能不能借由 AI 的算法来模拟出不同可能产生的结果？为什么？因为罕见疾病现在最缺的就是样本数，样本数不够，你就不确定这个药到底投的对不对。所以在种种状态底下，我们已经观察到辉达未来的几个方向。第一，硬体端设计端一定要有所支撑。那第二件事情呢，生成式的 AI 发展是目前这几年的主基调。那第三件事情呢，会往生活化以及医疗化来做前进，这是我们观察到的实质方向。好，刚刚廷浩带我们看到呢，那么辉达呢，在接下来几年的这个发展方向，包括呢这个在苹果的部分，他们也推出了自己这个 AI Intelligence， 那么也正式的切入了 AI。而央行在礼拜四会召开第二届理监事会议，大家也在关心会不会对现在很热的房市祭出新的管制措施。我们要请教廷浩，我们都说房市很热，之前的节目都聊过很多次，但为什么现在已经有建设公司，我自己是建商自己说房市的多头要结束了？对啊，这一次说的是国阳啦，国阳因为前阵子召开股东会嘛，他在年报当中就指出说，房市已经来到多头走势的尾半段，原因是因为目前全台湾房价已经全面台北化，就总价都已经拉到1500到2000。好，那年轻人的薪资就是固定在那边嘛。如果全台湾两房的总价都在1500到1800，那事实上市场上它已经遇到了显著瓶颈了。好，这是第一件事情了。可是我们必须承认哦，这只是国阳的看法。如果你去看相邻建设赖正义再涨5年啊，对不对？那说明什么事情呢？国阳，你仔细观察，在过去2年呢，大部分做商办比较多。他比较少参与到住宅市场。那商办当然也是有利可图，可是相对于这个市场的炒作情况，商办看起来就是正常一点了，那获利水位就没有这么高了，这可能是当中不同的原因啦。但是必须承认哦，现在大多对于2024年房市是否趋缓的真正的那个变因，大多数都不集中于市场的炒作情绪是否会存在，看起来大家还是会买，区别在于是不是有人带不到。贷不到就买不起，就无法买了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说银行就紧缩它的放贷。没错，我们看到金融圈这一次就直言哦，包括政府做庄啊，公股行库的配合放款啊，现在年轻人不管有没有能力啊，都往房市跳。但是民营银行不归国家管啊，民营银行你要跟他申请第二代、第三代。打死也不愿意。现在很多银行啊，民营银行，你去打电话问啊，懒得理你啊，真的会遇到这样情况。第三户是完全不可能贷，全台湾民营都不可能贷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五大银行新增房贷情况哦，又创下历史新高了。银行是有自己的风控能力存在的，所以它彰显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很有可能房市趋缓的真正原因呢，是来自于银行本身自己不愿意放贷了。那第二件事情是你不确定央行的政策接下来的作为为何，利率端它要考量整体经济的变化，但是它大可以限缩房贷成数。礼拜四理监事会议就要开了，市场就在传有没有可能直接针对第二户，因为现在设定第三户的放贷成数没有意义啊，因为大家都贷不到啊。你现在呢，要不要把第二户从贷款成数再压低，压到6%？哇，那很多换屋族瞬间就不能换了。哎，这个时候压力就会很庞大了，对不对？你看2000万的房子，这个时候你原本可能只要付个400万头期款，现在变500，现在变600。银行自己的考量点是什么？他很担心会有呆账问题。没错，我们可以观察了五大行库的金安拨贷占比啊，这次来看呢，当时在2023年6月刚上路的时候，577呀，新金安拨贷金额是60.45%呐，到现在是多少？955亿啊，每个月哦，翻倍式增长哦。新金安房贷拨款是379亿啊，每个月这么多的贷款拨出去啊，你说光谷银行背后有国家支撑，民营银行看了不会有一点怕吗？所以这是可以观察到的实质现象。加上市场的炒作热情哦，随着还有很久以后才会设厂成立的行情已经有点水涨船高，涨过头了。我们举例来说，你看高雄市这一波辉达的总部设厂的行情拉抬嘛，在新成屋的部分我们看年增年增从去年一季度到今年一季度涨幅是3.9万，但其实去年一季度以后，高雄房价涨幅没有那么夸张。为什么？2020年、2021年那一波已经拉起来了。真正夸张是什么？是在今年一季度季增率从去年四季度的30.3万到33万。
一个季度涨了2.7万呐、啊。哎，你就可以了解到中古屋也涨了1.2万，你就可以了解到目前整个市场的行情呢、啊，它完全是在对赌未来工程师能够接收大量的这些贷款。好，所以呢，现在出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啊，我们不确定到底有没有这么多人还得起这笔钱。好，那虽然呢还不起这笔钱，很有可能会有其他人去接，但是至少可以承认，当银行意识到这是风险之后，它就不会放这么多贷了。那市场的买气它就会慢慢的冷却。那第二件事情呢、啊，是建商的看法到底有没有？显著的改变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今年下半年是囤房税2.0哦，囤房税2.0呢，对一般人没什么太大影响，有些人持有时间长了，户数也不是每个人都10间20间的啦，压力没这么大。真正大的是谁？是建商。但是呢，建商到底有没有把囤房税2.0当一回事啊？你就要看他先建后售的户数，先建后售就是囤房税了嘛，压力可能会发生哦。但是你看到今年是高达增长多少？一个季度，而且过去一年2023年相对于2023年呐、啊，成长了40.3%，代表建商也没在管，所以国阳的看法是一回事，但是看起来大多数建商不太认同国阳的看法，所以我们必须承认的一件事情就是哦，房地产市场啊现在是多空交杂，但我们可以承认的事情是啊，市场上已经开始有一点谨慎的声浪，而这个声浪它是由银行端开始的。好，就算房市那么热，你刚刚提到嘛，年轻人的薪水也是没有变多啊，其实大家能够买的总价还是相对有限的，所以如果这样的情况之下，以后在台湾买房子就会变成是小宅化，反而一些可能四房以上的大坪数的，它的价格可能弹性就会比较大，甚至有可能会卖不掉。没错，其实小宅不小宅其实并不重要，叫做低总价化。低总价，你不可能有人去买这么高总价的房子。所以现在来看哦，能够买得起高总价的，一定要挑地区。我们举例来说，全台湾平均所得前十名最高的竹北。平均所得174万，平均总价是2000万。哦，这个你卖它贵一点，卖它三房四房可以哦。再来就是新竹市东区、台北市大安、中正、松山、新竹县的宝山，对不对？然后新北市的林口，哎，平均年薪有107万哦，它的总价也是2000万左右、哦。两千万，对。这些哦，没有受到小宅化的影响，为什么？有钱人正在大量的涌入，所以你炒再高都有人接的。是。但问题在于，高到一定离谱以后，市场上啊。整体卖压可能就会下来了。我们举例来说，不要觉得说今年房价都没跌，还是有跌的。比如说以台北市豪宅来看，今年我们看到1月份、4月份啊，像大直几个建案啊，地景水花园啊，华固天柱啊，飞飞翔啊，赔售是多少？4000万的。哎，所以现在可以赔掉别人家的小宅的总价还要高，因为央行调低这个豪宅标准嘛，然后再加上哦大坪数啊，现在不受到市场上的显著青睐，这就导致着大房型未来都有可能会遇到流动性风险。那大家也不要觉得说现在买2-3千万就不是这个风险了，以后你可能要卖30千万，一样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哦。所以现在市场上还是以两房低总价受到市场上最大的一个欢迎，为什么？因为抛得掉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坚持要买，那记得挑几个对的地区，这些人呐、啊、很有钱，他就有机会接得了你的房。